魔术，效果超惊人。根本觉得脸比不会老化。这边是没打的，好惨白哦，看起来就是一个宿醉未醒的脸，有没有？不好。今天晚上11点，超市大小姐进化论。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。起锅前再放上盐巴就可以咯。是的哟。为什么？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？秀琴知不知道？不知道，就妈妈从以前都这样用。A 的是比较早一更。早一辈人在用，没有啦，应该怎么讲？你把放酒下去，只是把肌肉的腥味带去，还是有用，并不是。对，可是软嫩上是没有用。对，原住民都那个是，原住民我们那个是烧酒鸡，舅舅他们都是要。对，可是早放盐跟晚放盐，它最大的差异性哦，就像我们腌菜一样，你是不是腌菜？你把盐巴放进去，你一捏，是不是水分就跑掉了？嗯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可以腌菜腌出来。对，那肉其实也一样。你七早八早把盐放进去，它里面的肉汁就开始往外飙了。嗯，那只剩下什么柴的部分留在那边，所以你会越滚，它肉的就是越老。好，我们请可来看一下这两个阶段是多少。好，这两个阶段积分呢，宝妈是3分，那我们秀琴姐是2分，小琴最高分4分，随时秀琴姐和我们的鸡肉沙拉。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这个很棒啊！它就是没有调味而已。对啊，非常健康的李五十。嗯，是真的。这我不觉得有什么太大的意义。我这看起来有点怪怪的哦。但是这个味道有点难想象啊。对啊，蛮养生的。你就当它小米酒啦。对啊，把它干掉。就是没味道啊，就是那个青菜的。涩涩的，生菜的那个。不确定它好吃啦，可是我确定的一件事是，我们现在接下来要吃的是好吃。哎呦，马上进行我们的健康上菜。哇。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叫名字叫做姜味鸡肉，哇哦！其实这道菜啊的由来啊，跟宝妈有很密切的关系。哎呦，因为我曾经在我们另外一个节目啊，就是那个有一个师傅是中山师傅，就是我在旁边那个节目里面呢，宝妈曾经示范了一道菜，她是用这个姜跟牛奶跟鸡肉，她煨了一个汤。哎，所以回去我就煨了一个汤给我母亲，我们已经非常喜欢。所以也是因为这样，所以我借由那个方法稍微做一些小改变，改良一下。对，真的不能讲改良，改变。哦，改良是改到好的地方，我们这个改是改变，没有到改良，因为宝宝已经够好，不到抄袭，已经够好。你说抄袭，你绝对看不出来，但是是抄袭。不一样，我那个是牛奶炖鸡汤，哎，那他是做这个菜。对，那这边是豆皮，这是我们节目上面我很常用的东西。哦，那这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健康的食物。对。那豆皮的部分呢？我的习惯性呢会用手把它撕一撕。嗯，为什么？因为它里面这个撕裂的这个部分啊，比较容易入味。哦，就像它如果不规则，如果你用切的话，它就是太规矩了。对对对，像一般我们在吃那个凉拌的鸡啊，最好还是用撕的。哎，对对对，你可以明显看到我们这两只的鸡皮里面呢，我们炸出了。哇哦！哦，其实如果还继续炸下去，还有。哦，那这个部分我们先把这边的油我们就不用了。哦，那继续，我们继续在这边再继续把这个鸡皮的部分的油脂把它炸出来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姜先放进来。哦，这个。我们目前呢，这边炸出来的鸡油的部分，我们是拿来煸姜。嗯，实际上这些我会建议大家的，因为毕竟这个如果我没有做这个步骤，这个油早都吃到肚子里面去了。所以我们等于是分批。嗯，那你可以把这个呢跟什么，比如说葱姜蒜，稍微爆一爆之后，就会变成好的葱油。哦，那下次你在家里有干面或干嘛，你也不用一直加，你就淋一点的上去，它就很香。哇，哎，那如果拿这个来爆红葱头，不是更？哦，对啊，一定很棒啊！真的，对对对对。鸡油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把它煎到差不多这样子的状态，好漂亮哦。把它拿出来，把它切成块状。哦，边脆。那好，这边我们就继续，我们把姜的部分把它煸出来，里面的鸡肉还是会有鸡油的，甜度也会在里面，再把它放回来。有没有水分一进来之后，它的声音又开始出来了。嗯，那里面的
个酥酥的味道。对啊，它那个皮是焦脆的。因为焦脆的皮哦，待会煨出来的汤汁呢，不是只有酸甜苦辣香，会做个锅气出来。哦。那趁锅子里面还有一些鸡油的时候，我们就把豆皮放进来在前端。嗯哼。哦，你可以用这个里面的鸡油稍微煸炒一下豆皮。好，就简单的倒点水进来，稍微煨一下就可以。好香的那种姜味和豆味，对，很香浓。那现在目前都还没有放任何调味料，对，哦，我们就是把它里面的鸡的味道跟豆皮的味道先煨出来，是，然后最后我们再来做调味，这个大概需要大概3到5分钟，好，我们慢慢的把它豆皮，对，稍微等一下，3-5分钟我们马上回来。好，差不多5分钟，现在打开来汤就会是白色。因为那个豆皮的关系，一个豆皮，另外就是鸡油，我们已经把它滚进去。哦，那现在开始要做调味。哦，要调味之前，我们一样东西要加进去，让它里面味道更棒。哎呦，好，来，克莱麻烦你。好，就是豆浆。哇，豆浆哦，豆浆。我们把豆浆加进去，其实它的意思呢，跟什么？跟牛奶其实是一样。对，跟我煮牛奶鸡汤一。在日本好像是这样，这是日本叫做豆乳，对，一般做豆乳锅会这个样子。加太对。哦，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呢，就放一点点的盐巴进。台湾也是叫豆乳，味道冰啊，对，味道冰。好，这个时候只要做简单的调味，它不难呐，最主要。胡椒，我们把这个鸡肉的部分就把它盛出来。哇。然后只是白色的不漂亮不好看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把我们的香菜放上，爱吃香菜，对，这样子还不够美，还不够啊，来一点红色，哇，辣油，一点辣油，最后再补一点香油在上面，色泽就漂亮，好不好？试试看，这样的做法很简单，而且很营养，哇哦，好香，哇，姜味鸡肉，哎，终于可以吃到，找一个碗。甲状腺的不是要吃，要多吃吗？哦，哦，好吃，好吃哦，好吃。哎，你们两个没事的，你干嘛吃啊？对啊，是我生病哎，我要吃哎，好好吃。哦，这个我学起来，这个好简单哦，这我会。嗯，我听到宝妈说这句话，我好感动哦。真的，这我学起来了，真的很棒。不是你学起来，本来就是你教他的，没有啦，宝妈教的。好吃，这个豆浆真的是太棒了，好棒哦！重点是，谁会知道这样的菜是对甲状腺的健康？对，对不对？多吃，好，不管你是高的、低的，可以的话，都要都是，好不好？今天谢谢三位，谢谢，谢谢。说就是我们超市的超级爱健康系列节目出了一本杂志书，这本创刊号集合了专家们制作60种可以改善小朋友偏食的料理哦。是，今天我们要送出2本书，如果你想要的话，赶快上我们实在有健康的粉丝团，就有机会获得哦。喜欢的话就上去看看吧。嗯，也请大家继续锁定我们实在有健康，让我们教你如何吃出好健康。拜拜，再见，拜拜。管实在有健康，吃什么嘞？萝卜汤、香菇，你可以看看，本来帮我已经煸到它的焦香味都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把豆腐放进来。它的鱼汤就是它刚刚去的鱼骨头跟鱼头、鱼尾，拿去先炒香之后熬出来的汤。冬天回家，明天下午6点，晚上10点，超市实在有健康。